长老，长老爷爷，小奶团，你虽是天阶玄猫，能力超群，但因你是猫族与人类的混血，传承不全，难以保持完整的人形。本座只能将你带到神兽管理局来隐世避难。如今到了你必须下山的时机了。太好了，能下山玩了。此次下山你是带着任务的。什么任务？你命中有劫难，此次下山，一是要收服此前逃跑的3个逆徒，2则要找到你的父母，才能彻底化解你的命劫。我父母？你父亲是人类男子，身份不详。你母亲生产以后被奸人所害，不知所踪。你外公外婆和3个舅舅一直在寻找你母亲，却没有结果。为什么我这么厉害，却算不出他们的下落？一者难自议，等时机成熟，你自会找到他们。切记，与你舅舅重逢前，你只能保持人类的样貌，也无法动用法术，千万要小心。这是能帮猫族在人类世界隐藏身份的银鱼缸，你去珍藏，千万不要弄丢了。去吧。哇，原来这就是人类世界。救救！